东东菜，哎，东东，喂喂喂，哎，东东菜，你喂喂，好，来，东东菜，你好，来，你安好安你几好，岁？哪里人？现在又在北京了，是30岁，这个现在又变成北京人了，哦，然30岁，后，北京人，嗯，飘来飘去的北京人。在好，海南来，的，东东菜，您想要问那个 Peter 教授什么问题？是这个跟 Peter 教授其实有一些这个理念上的小冲突啊，其实冲想突，想稍微小怼一下。哦，你要啊，怼这个 OK 吗？Peter 是不是？Peter 有人要来怼你了啊？好，来可怼，以好可以，怼，好，来来来，哎，这怼一个第一点呢，是我觉得这个咱们不能够把中华民国和中华人民共和国当做一个平行的东西，一定要当做一个线性的角度来思考，也就是这不是两个独分别的政权，而是两个朝代。那么我们其实，在按照这个，就因为我是中国大陆人嘛，我是按照中国大陆以及这个联合国的法律框架是这样看的。比如说，现在中国的唯一的合法中央政府是中华人民共和国政府，是这个朝代。那么现在在台湾的那个，它不是中华民国政府，它是自称中华民国，但是咱们从法律上来说，按照2758决议，它是这个当时被驱逐出联合国的不是咱们中华民国，而是蒋介石的政权。那么实际上，咱们从这个联合国的法律框架下，咱不说这个他岛内自己怎么说。联合国的法律框架下，咱们应该是这么看，就是说我驱逐了一个政权，但是这个政权它没有资格带走我们这边的中华民国的这个代表权，也就是说这个代表权留给了中华人民共和国政权，也就是说用恢复这个词来证明中华人民共和国政权是怎么回到的联合国，也就是说这个实际上拥有中华人民共和国和中华民国以及中国这三个称号的。都在共产党手里，所以按照这个共产党的叫法来说，是我们中国的中央政府，也就是共产党政府，和在台湾的，我们不叫伪政权了，这个不好听，咱们叫地方政府或者是台湾当局。这样的话，可能是词汇比较中性一点。所以这个时候，当我们在探讨问题的时候，就是，我们不把中华民国和中华人民共和国放到一个平面上去对待，我们要把它放到一个纵向的，这是第一点。这样的话，就是说，我先回答一您下说，你，然后你再说第二点。我哈，对，你说的非常正确。我说的我没有把它放在平行，是这样子。严格讲，应该是。先有中华民国，后有那个中华人民共和国，是朝代的更替，这是没有，是政权的更替啊，国家没有变啊，政权的更替啊，这是对的。但问题呢，在中国国内，我现在我在包括在跟503年讲，我都是讲在中国国内的确存在，现在还存在两个政权在共同管理全中国这个领土，是这个问题，不是外交上问题，是中国问题。然后你刚才提到一个很关键一点，为什么说1971年，我们说的大陆说的是驱逐是蒋介石政权从联合国，然后是恢复那个中国的合法席位是这样的，我同意你的说法，因为很多人不知道为什么用的是恢复啊，因为这个如果说是驱逐中华民国的话，这就有问题，因为中华民国在1949年严格讲啊就已经终结了。所以说呢，那个时候在联合国就应该是中国大陆的，来代表，就来拥有那个中国代表席，但是没有拥有过。所以他这一段1949年到1970年呢，这被看作是这段时间是被蒋介石集团非法窃取了中国代表席。所以说在那个1971年，就说把蒋介石集团给驱逐出去了。你那个当时对，我就跟你解释一下这个。好，那个好不的，好意你思，这个不能再。小弟我也插个嘴啊，因为我看到有一个 YT 有一个网友的留言，我那个刚好瞥到，但是我觉得我一定要回应他一下。这个网友他叫陈彦斌，他说这个说法证实了蔡英文的说法，两岸互不隶属，讲得非常的正确啊。首先我觉得你的这个讲法，你偷换概念了啊。蔡英文讲的是中华民国跟中华人民共和国互不隶属。他这样讲就不正确了哦，他讲的不是简化成两岸互不隶属，他讲的是中华民国跟中华人民共和国互不隶属，那这个命题那就错了，刚刚已经解释过了啊。好，来那个不好意思，东东菜你继我继续，续，我继续。好，所以就是我一定这要方面，查，等一下，等一下，东东，我查一下这个。刚才那个您讲说，中华人民共和国跟中华民国不隶属啊，不是讲国家问题，是讲政权问题。就像那个
上海市政府跟浙江省政府是不隶属的，但嗯，它共同在管理中国的两块地方，是这个意思。OK，好，嗯，你说东都菜。好，哎，好的好的，是这样，就是这个这不是说互不隶属的事儿，然后就说这个线性，也就是说，严格来说，从法律上来说，我们中国大陆不是中国，你们台湾地区也不是中国，应该是我们中国大陆加上中国台湾地区，再加上港澳地区合起来，才叫一个完整的中国。这个你我们分着看，这就是为什么我们不能够把中国和台湾平行，应该是中国大陆和中国台湾、中国香港和中国澳门这四个等级是平行。当然，中国大陆这四个字有点拗口，但是呢，目前这么叫没毛病啊。所以说，应该是我们加起来才是一个中国。这是怼 Peter 教授的第一个点，但是发现好像没有什么可怼的，那就怼第二个点吧。第二个点就对，是大跟力点，对。啊，怼大力点啊！那 Peter 教授，我就开始了啊。就是说，没事没您事，你好像说，也对这个和平统一不是很，有信心。然后我怼就怼在您这块儿了。我早期也是一个邪恶的统派。什么叫邪恶统派？就是天天想着什么留岛不留人啊，特别邪恶。看到台湾那么坏，想干点坏事，甚至想是吧，亲手掏刀子杀人。这个想法，我相信不止我一个人有。但是跟大家交流了很多之后，发现其实是。什么情况？丑人多作怪，愿意该发出声音的人他发不出来声音，不该发出声音的人他喊的声音贼大，这是真实情况。然后这个时候我们就恢复到了理性的交流，就是不应该就本来也没有什么仇，没什么冤的，就没有必要非得什么留岛不留人。所以说，首先第一点就是我们先要搞清楚，这个不是什么仇恨，而且共产党本身就在想怎么去结束这场内战。而台湾很多的包括台湾当局也想的是我们要如何维持内战现状，所以从道义上来说，中共是正确的，因为我要想要结束内战，开启和平。台湾当局想的是继续内战，不要和平。所以说，我们从这个中共的这个思维去了解问题的话，我觉得他们并不是要求武统或者和统，而是要求智统，用智商去统一。所以，为什么我说这个要怼一下 Peter 教授呢？因为我给您简单的分析一下，就是说咱们可以看到几个点，可以确定，就是这个确实是不用那么悲惨，就可以把这个台湾咱们统一。而且拿四个故事来说吧，四个故事，我就不说故事，就是说，咱们先看看第一个情况，就是为什么我们要让台湾当局继续乱？最近有个新闻，大家应该都看了，就是苏贞昌说愿意让这个台湾岛与这个病毒共存，这个事情就是很恐怖了，就是昨天的新闻，也最近已经在吹风了，估计也是为了卖药什么的。就是说，当岛内的朋友们看到这个政权搞得越来越烂的时候，首先对大陆是好，我们心理上越来越对自己的政权好，感觉自信，其次。咱们台湾越来越多的朋友意识到这个政权、这个制度是有问题的，这是第一点。从心理上，我们要讲究一个杀人诛心。再来一个就是，最近因为我是户口改到海南岛了嘛，为的就是这个 RCEP，RCEP。那接下来会发生什么事儿呢？大家都知道，就是一个叫做环台湾的经济自贸区，就是这周围中盟十加几，它就是不带台湾。那接下来结果就是，我们都知道，台湾现在的支柱产业是半导体以及晶片产业。那么，就算中国大陆什么都不干，美国也好，欧洲也好，韩国、日本也好，都会大力发展这个。那么，最后台积电也好，宏达电也好，反正这些咱们电子产业，他们在国际上的现在相当于寡头地位都会消失掉。如果没有这个地位的话，那么台湾现在大家的生活跟之后那样的生活将会是一个天上一个地下。那么现在蔡英文对大陆的这个需求呢，就是把台湾对大陆的经济出口贸易变成了42%，之前才马英九比较少，是30%多。好像四十如果八在吧，没不有止了，吧，更高了。好，你继续。更现在高一48些，了，对对。不四十对？对，八。咱们就说实话这个事情，咱们就算这个数，在没有了这些高精尖的产品之后。那么台湾它主要的经济命脉就是输出给中国大陆的农产品，而在这个时候，大家都知道 RCEP 可能已经2、3年过去了，税都已经下去了，我中国大陆还在拼命的买咱们这个中国台湾地区的农产品，专门就是为了养你，
就好像当年管仲劝齐国不断的买鲁国的奢侈品是一样的。明明知道你的贵，我补贴你，我买你。我们这个时候，我们不用发一枪一弹，我们就发现咱们台湾地区可能从这个今天的48%的依赖度，变到了多少？70%到80%。当一个经济体对一个大的经济体的依赖度变到了70%到80%，真的就是予取予求。这个时候你还需要发一枪一弹吗？好，我们再假设这么一个事儿，如果说中共真的要动手或者怎么样的，我完完全全可以说，我给蔡英文大概半天的时间，让你跑，让苏贞昌你们赶紧跑。这个时候你跑也不是，你不跑也不是，你不跑可能会被抓。你跑了，让全台湾的人都意识到我们被判了，我们被人背叛了，我们被欺骗了。就真的是你跑也不是，不跑也不是，这个玩法这根本就是就是没有办法破解。所以最后我们从经济的角度，就是之前柳杰克有一个问题说如何让我们台湾人感觉我们回归或者我们统一了之后会对我们台湾人更好，就好像之前有一个朋友回答得很正确。我们为什么要让你回归之后统一之后感觉更好呢？应该是把你从深渊里拉出来更好，因为你现在过得很不好，你发现咱们统一了过得很好，因为这样的话没有任何关税啊，一样啦，就是好就坏是就是相对啦，就是怎么样让台湾统一后变得很好，就是当你的现状越来越差，那自然统一后就变好了，您说的对，对吗？现状如何越来越差的根本就在于一定要让台湾的当局自己作出来，而台湾当局从来都不负厚望，他们对台湾人民真的是不当回事儿，一点儿都不当回事儿，就继续让他做。就是那个，这个事情，咱们怎么说呢？那个典故我想想叫什么来着啊？叫做我回忆一下啊。自己作死是不是？没有关系，回忆不出来就不用典故了。好，大家知道意思不用典故，不用典故，这反正是自己作死，你就让他自己作死就是了。所以对，所以说，咱们现在就是为什么我说怼 Peter 教授这个事儿呢？就是不要太悲观，因为现在的情况，一切都对中国和中国大陆这个咱们的大体情况是向好的。我们是不怕等的那个，虽然很多人都想打打打喊喊杀杀杀，你喊那玩意儿没有用，中央不会听你，中国共产党是不会听你的，就是，对对，对，我他觉们很得，聪明的，这是一帮政治老油条啊，这是一帮政治老油条。好，来对，，Peter，所以说我就最后说，的结果，你说，您说。我就说大概率啊，大概率啊，其实是可能是往这个方向去，就大陆的实力越来越强，台湾会感觉很大的压力，这是大概率。但是呢，也不能，不能把这个看得太乐观了啊。起码台湾方面呢，包括台湾的民进党当局，还有一些独派人士，他是期望中国大陆出乱子，趁乱来做点事情，是这个问题啊。所以就各种所以想说，法都要有个思想准备。你说。对我理解这个 Peter 教授这个事儿，所以说这个乱子这个事儿，我更要说了。我大概是疫情之前回的国，然后就是出乱子这个事儿，越是这个事儿，大陆越不担心。为什么呢？现在可能说中国跟这个全世界已经变成了两个世界，真的已经变成了两个世界。你要说让中国大陆出乱子，那得是什么样的天灾人祸呀？现在是一不怕瘟疫，二不怕饥荒，就剩天灾了。除非天灾突然来一个巨大的陨石砸过来，咱倒霉，这另说。剩下的好像，一切都是对咱们和平、统一以及什么坏事都没有，就这么中华民族就这么稳稳当当、踏踏实实的复兴，这件事情它概率是最高的。这发但生是意外，大陆，对，但是您说。大陆必须备而不用。比如说，他的实力还是要在那里，你要备而不用，对吧？我就想问，我插一下，问一下，很简单，问一下那个谁，那个 Jack，你在大陆这快半年时，你感觉大陆你接触到这些人，他的心齐不齐？就是是乐观的，还是比较悲观的？对大陆的前途，就很简单，你的感觉是什么样？我回答你这个问题，我用我一个实际的一个街访的影片，我不知道 Peter 你有没有看到我的这个影片？我看了，没有，我不两是个。讲我北京那一只，我讲的是我上海的那一只。
哦，我上上海海，的我看了，上海的那一嗯，只看了。我问那个上海的民众，就是你年收入多少，你做什么工作，什么那些的哦，我很对敢问，对，但是他们愿意讲就讲嘛，不愿意讲的就不讲哦。好，我印象很对，对。深刻，中间有一个小哥，他是做那个汽车贴膜的，就比较黑手啦，相对蓝领的，我们台湾讲黑手，蓝领的，就是做工的那种阶级，但他收入也快20万人民币哦。一年哦，年收入那不错，他才23岁。那我在跟那个小哥对话的这个过程当中，我就觉得他是对未来，他是充满希望，很有朝气蓬勃的那种感觉。那相对于这样子的年纪跟这样子职业的年轻人在台湾的，就不会有那个小哥的那种神采。脸上散发出那种神采，所以我就是用这个来回答你，我就觉得现在在中国大陆来讲，我感觉到那种气氛了。哦，好，嗯，好，来，那我就继续说，就说，嗯，很多朋友就觉得说，不能这么乐观，我觉得没有毛病，就是中国大陆从来都是这样，就是手里有剑不用和手里没有剑是两回事儿。嗯，嗯，嗯，嗯。中国大陆现在的状态就是从来都是准备好最坏的打算。什么叫最坏的打算？就是我什么都同意不了了，我必须用武力了，而且他突然乱搞啊，不得不武力统一，而且美国派全国举国之力的军队一起来攻击，日本和韩国都帮忙。中国大陆从来都是这样计算的，在这种情况下，中国大陆准备的军备是如何的啊，团歼敌军，如何的拒止敌军，达到这个状态。所以说，我们对这些大家已经知道的事情不用太着急。现在我能感受到的第一件事就是，为什么我拿出这个苏贞昌说，台湾的朋友们、同胞们，这个健保不是呸，这是和病毒共存的这件事情，因为这件事情可能是一个极大的统一推手。为什么说这件事？很多朋友说台湾就算吃树皮了，可能才会往统一方面想一想。他吃这话树说的皮基本上，啊，对，基本上没有错。但是还有一个情况，就是为什么台湾人民不愿意统一？一是宣传上很到位，我说谁很到位？当然是民民进进党人党，宣传多到位，哎，人洗脑多好啊，这是高手。是。对吧？人家这是高手，那什么情况下才能让大家开始思，就是你的价值观崩坏呢？第一件事儿，让台湾的疫情扩散开来，而且这件事情是苏贞昌打算要做的，因为他要卖药，要卖美国药了。第二件事就是台湾的健保崩溃，这是一个早晚的事儿。这个我不说不，这都我不能算我乌鸦嘴了，大家都能感受得到，台湾的健保不。肯定要崩溃的。等这两件事情发生完之后，慢慢的，这个民心会发生一个较大的变化。毕竟我们都知道，民进党从来没有打算建设台湾，它只是一个文字来吸血的。人家当然希望吸血的时间越长越好。那么，到底谁着急呀？只有美国着急，中国大陆不着急，民进党不着急。就美国一家着急，美国从来没有我遇都见在，这我种很事着情，急啊，好不好？你这样讲，有多少台湾人要受苦啊？你的没台湾办健法。保崩溃，有多少台湾的穷苦人就他，哎，好了，你继续讲。我但们是我想，心疼，但是没办法。好了，来你继续对，我们但是真的我心想疼。说，那个谁，那个蔡东东，那个其实这个两岸统一问题啊，我其实在节目里一开始我曾经提到一下，就是。哪怕台现在你不能说把这个和平统一啊，即比如说台湾情况越来越糟，大陆越来越好，然后他就好就要来蹭这边的，这个不行。这但这也可能是一个方面哈。现在这样子，即使台湾跟大陆的生活水平完全一样，就像现在有几个朋友说，台湾人，你的把那个 GDP 人均 GDP 打到台湾那个程度以后，你再来谈统一，我告诉你。跟这个没有任何关系。即使大陆的 GDP 超过台湾，肯定台湾还有人还是不愿意统一。即使大陆也是民主选举了，就像你们说台湾说的是民主选举了，那个国家主席选举了，台湾还是有可能不要统一，跟这所有这东西都没有关系。刚才我举的例子是那个加泰罗尼亚，西班牙的那个他那个生活水平跟那个西班牙的其他部分没有什么区别。
对吧？他也要独立。这个问题就是说，在这个国家领土统一问题上啊，完全是这个国家的领土的完整性的问题。那所以有的时候民意，比如说刚才那个像503呐，还有这一帮人讲的，你包括刚才有个朋友讲的美国的那个红脖子啊，对吧？那个睁眼不看事实啊，但是决策的时候啊，一般不会听这些人的。通常这些人是明明事实摆在那，他不看。包括你503上次节目里面提到这样一个事情，其实我忘了问他了。他说大陆的那个污染那么严重，对吧？污染不严，因为你只是追求那个经济利益，所以政府没有监管。其实问题我告诉你，其实他还是没有读东西，他只是选择性的去看一些材料。中国大陆其实现在在考察中央考核地方官员的时候，以前是光看你的 GDP 的成长是怎么样的，经济成长怎么样。现在已经加进去了，GDP 成长和环境保护是不是同时做好了两项指标？现在最新的东西，所以说有的时候你要跟上人家的资讯，你才能够得出结论啊。OK，好，那东东菜你 ending 一下吧。那等一下，就是这样的，就是说，这个状态呢，就是我们首先我这点同意教授的说法，就是他们一定不是根据大陆到底就是两岸到底是什么样的这个经济状态，而是要先让台湾人自己的小确幸崩溃。就是说，这跟两岸之间的这个对比关系不大，但是小确幸一定要崩溃，心理一定要崩溃，因为杀人要先诛心，这个事情是很重要的。就是说，就算是我咱就实话说，就算是大陆，经济可能还赶不上台湾，但台湾人的这个心理防线崩溃了，那么这个时候再做什么？都不会遭到太严重的抵抗。我这里说的就是为什么说制衡呢？因为我说的和平不一定是一点都不动手，对吧？这里边咱明白，就是和四一样，和四被干掉了，那么台湾现在最主要的就是天然气儿，天然气儿一断，就对啊，就可能 GG 了，如如。对，对，如就是说，之前可能还有点抵抗思想。如果我们先把小确幸干掉了，那么再这么一下子，他们就是连抵抗都不会抵抗了。是，没错，要先杀人诛心，好，和就是那个像秋雨说的，就是就最后一句了，就是武统开始，合同结束，这样可能连一个人员都不会伤亡。好，OK，好，谢谢你的分享，好，谢谢东东菜，谢谢你的分享，谢谢，好。好，来，Peter，我们来 ending 一下。今天非常谢谢这个 Peter，你来这个跟我们来做一个马拉松式的连线啊，真的非常感谢你。不好意思，不好意思，那个太久了，但是因为大家真的很踊跃，网友都非常踊跃，想要跟你连线，非常受欢迎。谢谢 Peter 啊，那我再一不次好跟意那个思。线上大家来打个广告，就是现在线上将近3000人哦，好，跟大家来。哇。对，跟大家来打个广告，就是那个 Peter 教授呢，会在台北时间每个礼拜天的早上10点半，在休斯顿论坛固定的都会有连线直播的节目，所以大家喜欢 Peter 教授的，欢迎你们订阅休斯顿论坛，然后注意每个礼拜天早上10点半的连线节目。好，那个 Peter 非常感谢你。那个，很高兴过真的来，不，谢谢，就不好意有，思，那个技术问题，没有，有机耽误会，了那么长时间。对，有机会我们可以再连线了。真的，今天非常受好这个的，小弟我也获益良多，好不好？大家互动也哪非里常呢？开心，好，哪里哪里？非常，我一直关注你的频道，真我基本上都的，看你的频道，哎，真的是太谢谢我看好多影片你都有发了哦，好感谢哦，真的是，对，好，有的时候我也会有评论，对。那我跟女生出去逛街的影片，你都有看吗？我看了，好，那我就都是，看了。好，你在谢谢，湖南老家的我也看了，我很感慨啊，因为湖南农村的那个房子非常漂亮，小别墅啊，我很感慨，很感慨。对，好，那然后就，你吃东西的我也看了，真的，你原来你是我粉丝哎哦。是的，绝对。好，谢谢 Peter，欢迎以后多来连线，好不好？欢迎以后多来连线，好不好？好，谢谢好 Peter，的，那我先把你移驾到那个听众席，好不好？谢谢，好，好，再见，谢谢，再大见，家再好，见，线上朋友再见，好，再见。